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班老师努隆基 Sam。 那今天郭班老师又起了一个大早，再次的骑上这个106公路哈，现在来到了新北深坑。那今天走这条路呢，不是要去平溪双溪哦，不是要走到那个地方去哦。今天在深坑的这个地方109公路这边就左转，这边就是深南路啦。深坑到南港叫深南路，那在南港那边呢就叫做南深路啦哈。总而言之呢，今天要从深坑到南港，要再从南港到汐止，再一路骑到基隆市啦。基隆市呢是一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城市啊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其实郭巴老师的爷爷哦，以前在基隆住过蛮长一段的时间，一直到我的父亲啊，这个中正国小毕业之后，那我们全家才搬到现在住的地方杨梅那边去的。所以基隆对我来说也算是半个故乡啊，应该要很熟悉哦。小时候偶尔会过去，但是真的是小时候嘛，所以没有什么印象，既熟悉又陌生。那大家不知道还记不记得哦，那个以前这个郭班老师曾经访问过一个蹦蹦老师啊，他是一个音乐老师，但其实呢他也是我的韩文的家教学生。那教他这个韩文应该也有两年左右的时间了哦，一直都知道他住在基隆哦。那我们在上韩文课的时候呢，偶尔会提到他居住的这个地区哦，故乡有没有什么值得观光的地方呢？后来他就推荐了基隆有一个虎仔山啊。那郭巴老师听到这个名字呢，又觉得非常的陌生。基隆有中正山我大概知道，那还有虎仔山哦，啊，有点陌生，又很想要去这个探访看看。所以呢，一向是下雨的这个基隆哦，雨都基隆，就趁着呢有一天终于有晴天了，所以赶快跟这个蹦蹦老师联络呢，就说哎，我来骑重机到基隆去找你好不好。然后那个蹦蹦老师就说好啊，然后呢要跟他的姐姐请我吃中饭，所以呢郭巴老师就踏上了今天这一趟旅程啦。好的，说着说着我们已经从62号快速道路穿过这个隧道呢，来到了基隆市的安乐区。那这边是大五轮哈，这边跟蹦蹦老师会合之后呢，就走台二线，那要再回去他们家呢，要去接姐姐哈。那这样绕啊绕啊绕的，就可以这个看到这个基隆市的这个市区的景象哦，这个景观呢跟我们所住的台北市新北市真的是还有蛮大的差异哦，就觉得蛮复古的，然后呢某种程度也蛮拥挤的啦哈。说实在呢，到这边呢蹦蹦老师带着郭巴老师骑车，他已经迷路了，连在地人都会迷路的拥挤的道路，这就是基隆啊哈。好啦，那我们来到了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这个基隆车站的南站，建得还蛮漂亮的，蛮壮观的，在这个海洋广场的就是旁边而已。然后我们一个右转呢，就已经来到了基隆市的中山区哦，所以基隆市这几个区其实都不大哦，就在旁边而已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要上虎仔山了啊，这边有一个所谓的虎仔山回车塔。我第一次骑进来的时候呢，觉得说这边怎么好像那种爱买啊哈，大润发的那个停车塔的感觉。可是绕个没完啊，我这边已经剪掉很多了，其实真的绕蛮久的哇，这样绕啊绕啊绕着，你就已经出来，就已经上到山上面了。这是一个蛮特殊的设计哈，全台湾据说只有这个地方有啊。好，然后就来到了这个虎仔山咖啡，这边是这个景观咖啡厅哈。蹦蹦老师跟他姐姐是来吃过很多次了，我是第一次。那餐点也不错，可是更棒的呢是这个旁边的这个景观，大家看哦，可以直接看到这个基隆港，好，旁边就是这个海洋广场啊等等的。然后吃完饭呢，蹦蹦老师要带我去看一下这个所谓的基隆的地标哦。大家看哦，就是从那个休闲咖啡那边绕过去，很快就到了。那这些地方都在虎仔山上。地标就是那个有点像好莱坞那个，有没有在半山腰它有弄一个牌，以前我们在海洋广场都会看到远远的基隆啊那个地方，但是来的时候呢这个好巧不巧它刚好在整修啦齁，所以不能走过去镇旁边看，但是它下面这个地方还是可以看得到这个地标牌子的基隆。熟悉又陌生的城市。那这个地标的旁边就是
所谓的太平青鸟书局，它以前是这个太平国小哦，但现在已经废校了，现在已经没有小朋友来这边上课了哦。但这个地方的景观真的是非常的好，就这样子居高临下，在半山腰啊，就可以远望这个基隆港。那现在呢，是有这个地方人士哦，还有一些热心人士呢，他们就是把它重整啊，变成一个可以活用的老屋空间。那这边这个一楼这个太平青鸟的书局啊，人家说这个书不算特别多啦，你不能把它跟那个成品拿来比较啊。但是在这个地方能够有一个啊，像干干净净的啊，可以休闲的地方，我是觉得真的蛮不错的。那旁边还有那个可以脱鞋进去，小朋友可以在这边躺着看书啊，趴着看书啊，很快乐的一个空间哈。上来到二楼呢，哎，这边呢就有用这个国小的课桌椅哦，来布置成的一个算是咖啡厅哈。但是你坐下来，你没有点咖啡呢，这边的工作人员也不会说什么，真的蛮友善的。那旁边的墙壁上呢，有很多以前的照片啊、地图啊，哈，大家看，这是1946年跟1964年的基隆市的地图，哇，可以透过这个东西来这个回想一下过去的时光哈。这里还有1935年的，1935年的那时候的照片啊，还有啊这个日据时期啊日本人所画下来的这个基隆市的地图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昭和十年，哇，这个都已经快要90年前的这个地图了哈，他们把它这个重置以后呢，这个用这个输出哦放出来给大家看，那个年代地图可以画成这样，我是觉得算是蛮精美的哈。这个日本人做事就是非常的仔细啊。好，这个就是基隆港，现在变成海洋广场，对不对？啊，想必这个旁边的山呢，就是现在我们所在的虎仔山了啊。再上到三楼哦，那有一个阿姨呢一直推荐我一定要上来三楼看，她说这个三楼才是重点啊。好，那我是觉得二楼冷气也蛮凉的啦，但是三楼呢旁边就有这个一个介绍哦，说太平青鸟这个山城的书店它是怎么样弄出来的。那大家喜欢这些老屋重新利用的这些历史的话呢，都可以过来再仔细的看一下他们的说明。但是我呢是比较喜欢看风景，哈哈，再按照这个阿姨的推荐呢，哇，就可以在这边居高临下看这个基隆，可以说是看到整个城市了吧？哦，虽然有些山区是看不清楚的，但在这个港口旁边的这些比较拥挤的街道啊，就都可以一眼看尽。下面还可以看到我的 CB300R。好，那这边就是他们以前的校舍了，那这边是没有开放的。那以前小朋友在这边上课想必是非常的开心啦。旁边还有这个楼梯哦，还可以上到在更上面一层，有一个小小的阁楼。这边再看一次这个风景，蓝天白云，雨都的基隆难得是有这样的好天气啊，哇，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好，这边呢是我已经离开太平青鸟哦，在这个山坡上面啊，回头看看这个基隆市所拍的画面也是非常漂亮。那现在我们一路往下骑呢，来到这个地方是叫做外木山。那右边有看到好几个烟囱哦，那个就是协和电厂啊，协和电厂。那很难免哦，在海边就是会有这些电厂，然后它要烧油，那就要旁边就有储油槽。好，我上网找了一下，这个是储油槽。所以，你过来这边，你看到海岸很漂亮，可是你还是会看到一些工业的设施，说实在还蛮突兀的哦。好，那再走了一段距离呢，就来到这个外木山风景区。啊，这边也有停车场，也有厕所，然后呢，也有小小的海滩。如果大家喜欢玩水呢，这个在附近停下来下去玩一下也是蛮不错的。那仁者要山，智者要水啊，我是比较喜欢山啦哈，但是喜欢看海，这个也蛮不错的。那沿着这个路一直骑呢，最后它就会在左下角让你可以接到台二线。哇，以前常常走这个开车走台二线，从这边往下开过去，看到右边那个海湾哦，很漂亮。原来那边就是外木山啊！哇，我终于把它都接起来了。如果没有骑重机亲自这样子走过的话，总是这个记忆没有办法串联在一起。那这个地方，这个湾的地方叫做澳底哈、哦，那跟那个贡寮那边澳底又是一样的名字，好像海边就很容易取名叫澳底。那金山万里的海边我就没有拍了啦哈。可是呢，快要到石门这边，这有一个金山雨石碑，我在这边停下来帮爱车拍几张照片。因为旁边有个石碑，上面有一首诗，
名字叫做雨，所以叫做雨石碑了哦，不是什么特别有典故的地方。好了，来到这边，前面看到就是石门洞了哦。哇，北石门名胜，这边这有一个很特殊的地形，所以石门区就是因为它取名字的。哦，这边有一个石拱门，那这边有禁止很多行为啊，但是一下子也看不完啊。反正这个不要做太夸张的事情就好了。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很神奇的石头拱门，这完全是自然造成的哦。跟着我们来去看看吧。好，这边呢有禁止游泳，但是没有禁止你踩水，所以这个海岸旁边还是有这个大人带着小朋友在那边玩水，只要不造成生命的危险应该是没有关系了。好，那这样子看完了之后呢，也算是我完成了探访石门洞风景区的一个心愿，那就再次的走这个石拱门的下面走出去，再次走过还是觉得蛮神奇的，自然万物的这个创造啊，因为它已经拱起来了，它有经过这个地壳变动，已经脱离这个海平面，所以这个风化的程度应该是会比较缓慢。那旁边它有这个楼梯是可以走上去的哦，高度不高，可是坡度蛮陡的，大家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哦。走上来呢，就可以在这个二楼的高度呢，再次看一下这个海岸的风景，哇，是蛮漂亮的。不过下午时间有一点逆光哦。这边好像是上午来，可能看起来还会更漂亮吧。那大家各有所好了哈。那我的时间的话呢，因为早上去了基隆嘛，下午绕过来看的时候就是这样的时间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不知道大家喜欢吗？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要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国宝老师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，安妞。